奥拉煎饼果。这口太大了。全是肥油。其实这边全有，说实话，要没有辣椒我吃不进去。还是非常香。用手抓饼做的盒子。特别脆，又辣又脆又香。这麻辣太过于。
要搁的什么菜？是的。来电话。怕来电话，怕来电话，来电话。辣椒别录，辣椒别浪费。好大声调，韭菜肉的。这是韭菜油脂了的，全是油脂了。好大了，是个鸡。老大了。今天来个火鸡面，简单来这个什么的，简单的。太大了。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觉得再辣，你看这几种辣掺在一起，辣不出来眼泪，那别人咋辣出来眼泪的呢？可是他们还是没有能吃辣。